家冰皮蛋糕呀，特别好吃。回来再吃，我先去买单，一会儿我们 AA 啊。一共30，你给我15就行。好。QQ 弹的冰皮包裹着戚风蛋糕，好好吃啊！对啊 ，QQ 弹弹的，还能拉丝哎。您好，您的账单。以后一起吃饭嘛，这样你就能发财了。